长得漂亮就算了，而且还会洗衣做饭。当你看着我，我没有开口，已被你猜透，还是没把握，还是没有符合你的要求，是我自己想的太多，还是你也在闪躲？如果真的选择是我，就鼓起勇气去接受，不知不觉让视线开始闪烁。我老王天天就知道上班，不知道整理一下。几点刷牙去吃早餐了？早餐都做好了，你挤那么早干嘛呀？早餐做好了，衣服也帮你洗好了。对，你好不容易过来一次，等下让我做也行了嘛。等你做了，等一下我上班就迟到了。7点刷牙就吃饭了，等一下我要上班了。几点了？怎么上班迟到？是6点多一点啊，还早啊。沿着路灯，一个人走回家，和老朋友打电话。哇，你今天早上起这么早？要上班呢。那也不起那么早啊，还要帮我洗衣服。想要上班换衣服的话，我晚上下班了我自己洗也行的嘛，你不用这么麻烦啊。晚上要加班，很晚了，我帮你洗。是。把田里生出一个贤妻良母啊，娶到你做老婆的话，真的是幸福一辈子的。快了，赶紧上班。不要急啊，上班迟到一点没事啊。有些爱却不得不各安天涯。你慢慢吃啊，你也吃好你自己收啊，我要去上班了。有空回去厂里上班了，还打扮这么精致干嘛呢？还有啊。对，没想到你人长得漂亮就算了，而且还会洗衣做饭，那么勤快，像个勤劳的小蜜蜂一样。我没想到这个年纪了，能遇到你，真的太开心。你要是本事没有，就知道会夸的。实话实说。上班去了，拜拜。拜拜，注意安全。